东山河上游新寮溪完成整治，堤顶也新增了自行车道，可连接到仁山植物园。不过由于堤顶离河底落差相当的大，地方担忧民众不小心就会掉到溪底来发生意外，因此希望县政府能够增设安全以及警告设施等等，以免酿成悲剧。东山河上游新寮溪在今年的四月完成整治，堤顶也新增自行车道，可连接到仁山植物园，充实观光游憩内容，也吸引了许多民众前来享受这一条景色秀丽的新的自行车道。不过由于堤顶自行车道离河底落差相当大，有数十公尺深，而且又未施设围篱等等安全的设施，地方担忧夜间视线不良，民众不小心就会掉落河底发生危险，因此希望县政府增设安全以及警告设施等等，以免酿成悲剧。就是讲，吼，咱这有关兼顾那个观光的性质啦，吼，啊，同主要就是讲，我是你感觉讲，尤其迄顶头站迄个外，迄个有一部分反光导标，这个要做，因为我们旁边没有做那个保护措施，吼，啊，我是感觉反光导标那个稍微要做一下，因为这主管其他人嘛是一定没去的，因为那边好像有一些变更掉，所以说那个旁边保护的措施我做。东南的自行车道夜间照明的部分，哈。伫咧包括公安这个风景区的这个周边带哈，是不是能够加强来设施哈？安尼一来景观的维护，二来呢，对着公安夜间骑自行车的人哈，嘛是一挂安全呐、啊。太和一站吼，啊，太和社区后边一站吼，不是拢就是轿车拢塞伫顶关啊，这嘛是一个啊，阮较无法度去克克服的代志，啊，我希望讲关政府这边啊，赶到三江的这个堤防的上面，就是要行自行车，啊，这个安全设施是一定要做，但是你这边落是溪底遐尼深吼，我是讲这个整条的那个自行车步道的安全的围篱吼，安全设施都做好后，我较安心啦，啊无暗时有当时嘛袂困咧，有人去坐公民车伫顶关吼，啊，我咪烦恼讲啊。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对此，县府将请公旅处做自行车道安全设施的规划，以提供安全的自行车休闲环境，也促进东山河上游的观光发展。这个所在是咱重要的中山休闲农业区，吼，而且会当来转化变做观光休闲，啊，包括有一挂啊，一个道路修建，吼，啊，会当安全的部分啊，啊，咱会当提醒啊，未来干部处、交互管理处，啊，甲地方的乡公所啊，未来伫管理甲维护顶头，咱会当落实吼，地方啊来就近管理，啊会当啊邀请地方来参详。宜兰新闻记者石世民采访报道。